即个沿海的沿，依顺的意思，物件摊起来一沿一沿嘛，即个沿。中文无安尼讲，只讲一层一层，佫有辈分的意思。共沿就是共一辈，顶下沿就是顶下辈。文是条文的意思，教育部文的解说却完全无即个意思，只有甲沿共款的意思。问题出伫倒？问题伫遮，空虚字典有写文就是沿的古字，教育部乱写条文的文。共沿就是共辈，甲沿共意思。传几啊千年，咱父祖辈还伫讲的文，嘛是辈分的讲法。爱写古字的文嘿，字文、下文安尼写。船为何闽南语读即个音？应该所有的文白音理论，拢无法度讲出一个一二三啦。答案伫遮，文是沿的古字。船的字形漳州漳沿省，当朝人就读周沿切的前，咱就读古字的周文切的船。有需要无路用的文白音理论无？船，当朝人是毋是读前？月落乌啼霜满天，江风渔火对愁眠。姑苏新月寒山寺，夜半钟声倒曲前。天眠前，有人安尼读过无？教人当朝赶话是河洛话的人，有法度安尼教无？